大家好，我是八号影像的小麦。之前介绍过影片制作的前期筹备，今天就来跟大家聊聊正式拍摄期间剧组人员都在忙些什么吧。在影片制作的前期，剧组人员会根据分镜脚本与配合的组别或协力厂商沟通协调，尽力完成拍摄前的准备。而制片组则会多次与各组确认工作的内容与时间，以力完成详细的通告单。正式拍摄的期间，剧组人员会以分镜脚本与通告单作为工作的依据，而各组主要的工作内容为导演引导演员入戏，与剧组沟通协调；制片与客户及协力厂商沟通协调；开立整理合约与单据；摄影，架设摄影设备，拍摄影像；灯光，架设灯光设备，设定片场灯光；成音，架设收音设备，收录片场声音；造型，设计演员的妆发与服装；美术，布置拍摄场景，管理相关道具；场务，架设轨道与高台，订购剧组的餐饮，人员及器具的运送。然而在周详的事前准备仍无法完全避免突发状况的发生，例如一、设备没带齐，临时故障或遗失；摄影配件没带齐，可能导致摄影设备无法正常运作；摄影机也可能临时故障，因此通常都会多带一台备用机。此外，电压电流虽然是勘检时就要确认的，但有时到了现场所有灯一开就跳电了，自己准备发电机是最保险的，但考虑移动的便利性，选择另外拉现场的电源也是很常见的。二、拍摄画面的临时调整，根据当天的现场状况，临时调整构图、分镜或脚本是常发生的，这时就要考验导演的经验与功力了。毕竟临时的调整是否能为影片加分，只有导演是最清楚的。三、不可预期的现场噪音或杂音，收音一直是拍摄现场较棘手的问题，除非直接进到收音棚，否则许多噪音或杂音都是不可预期的。我们曾经两度遇到片场附近施工，敲墙砖地的声音简直是宣判收音师死刑。声音后配是解决的方法之一，虽然会增加后期的工时，却可以得到相当清晰的声音。此外，客户是否在现场也会有不同的情况，一般我们会建议客户请负责该专案的人员在场，这会有几个优点。针对比较有意义的镜头，可以在拍摄当下再次确认，如果需要临时调整拍摄画面，可以马上沟通及确认。如果客户的老板或主管临时有任何意见，专案人员可以马上讨论，让客户对专案有一定程度的参与，有助于提升再次合作的机会。若客户不在拍摄现场，分镜脚本则需在拍摄前做双重的确认，目的在让客户明白拍摄当天每个画面会如何拍摄、如何呈现、秒数多少、文字及声音是怎么等等。有时候我们会在分镜脚本的末页预留双方人员的签名栏，证明此脚本是双方确认过的最终版本。以上是关于拍摄现场的概念分享，那我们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